很多人常常都把小咳嗽当作一般的小感冒，却往往忽略了在这个疾病的背后伴随着一个可怕的杀手，那就是肺癌。根据统计，国内肺癌患者中有90%是不吸烟的女性，男性仅有5%。据说这和女性天生基因与荷尔蒙有关系。究竟怎样的咳嗽是肺癌的征兆？到底该如何预防抵抗肺癌？本集健康 No.1 就来大揭秘。欢迎收看健康 No.1。对，今天又到了我们健康 No.1 呢，医学突破与疾病这个单元。是的，老师你也知道最近是流行性感冒巅峰期，对不对？对。我们老老小小都在咳，所以我最近买了一本书。是。这个书名很恐怖。你说？只是咳嗽，怎么会变成肺癌末期？哇！但是基本上来说了哈，咳嗽是一个症状。是，那它其实很多情况下都会咳嗽，恐怖欸。真正会走到肺癌的几率，其实整体来讲是低的，稍微偏低，但是不能忽视啦。对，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呢，我要首先跟大家讲，虽然这个是事实没有错，这个是一个真实故事嘛，我们也请了这位漂亮的小姐来讲，对，但是呢，我还是要强调说，不要电视机前面所有咳嗽的人都开始紧张了，真的蛮紧张的，对，这个说明很吓人，很容易紧张。所以我们今天也请到这位美女抗癌作家来到现场，跟大家分享一下她的心路历程。我看了一下她的资料，不得了了，她是算是人生的胜利组哎，她在2012年发现自己有这样咳嗽的症状，然后真的被当作一般咳嗽的感冒来治疗哦。可是不到半年，你知道怎么样？怎么样？她被确诊为肺癌末期，不到半年呢。台大国企所的高材生辛西亚，当初到底是怎么发现的？当初就跟那个主持人介绍的一样，就是一开始就是咳嗽，然后就以为是感冒，然后治疗，然后最后呢又说是鼻窦炎，然后我也去开了刀，对，然后还是没有好，还是继续咳，然后后来呢又说肺部发炎，然后又把我抓去打了2个礼拜的抗生素，然后就说最强的抗生素我都已经用上了，可是你的症状还是没有好，那可能要去大医院做更进一步的筛检，所以我最后才在台大确诊是肺腺癌第4期。为什么你在一般的时候，就是那时候检查，为什么会没有检查出来？因为其实不像是你说，如果第1期、第2期可能症状还不是那么明显，可是末期的症状其实很严重，为什么会没有马上发觉到，或者是医生怎么没有马上检查出来？因为其实那时候我去大医院做了那个肺部功能检查，那当时的检测只有用 X 光，X 光是照不出来的。如果是比较，就是在那个就是肢体那种末梢的话，它其实有时候是照不出来的。哦，他还讲得出这句话是不简单了。不过，但是我们今天请到一个非常专业的医师，高尚志高医师。是的，那我一定要把握时间来问一下高医师，因为刚刚我们讲到咳嗽，大家都认为是感冒的咳嗽，谁会想到会是肺癌引起的咳嗽？所以到底要怎么样来初步的判别说，我的咳是很严重的咳哦，还是一般感冒的咳呢？咳嗽呢，其实是我们身体里面一个正常的免疫的一种反应，对外界的不适应啊，或者说因为有感染、有过敏而有各种不同的咳嗽。有所谓的上呼吸道如果有问题的话呢，它也会咳嗽。那么固定的季节它的花粉，那么也会引起你的咳嗽。有的人是气喘，半夜呢他就会咳嗽。那么有的人呢，他是胃食道逆流，他一躺下来，这个胃液呢，酸的胃液到了这个食道以后，甚至于再到往上面一点，就会引起我们的这个咳嗽。那当然，肺癌它也会咳嗽，但是呢，如果咳嗽有3个礼拜以上没有好的话，那我们就一定要去找医生来做详细的检查。所以重点的时间点是，如果你3个礼拜都还继续咳，这个事情就比较大条了，对不对？对。我这边刚刚一提到，就是说是由咳嗽开始的症状。对。那目前如果说是100个肺癌的病人的话呢，也不是每个人都会咳嗽。真的啊？对，我要强调说，虽然是说所有肺癌病人里面，咳嗽跟咳痰这2个症状是最常发生的，这是对的，这是对的。但是呢，
不是100%发生。待会我们节目还会告诉大家，就是说，平常还是有一些预防它的方法。而且我听说辛西亚她本人是不烟不酒的，对不对？对。到底怎么样会得到这个肺癌？我们就先一起来看看辛西亚她确诊前的生活作息表有正常吗？首先第一个，她习惯晚睡，这大家应该都有吧？有。好，再来没有？谁敢不举手？真的，每天只睡5小时，周末睡到中午，运动量少。还有3餐饮食不正常，少吃蔬菜。勾五爱吃油炸物，爱吃甜食。我全中中枪。好，问一下来宾，5个以上有中的请举手。刚好5个算吗？刚好算啊，以上啊，以上医师你要举哦。高医师有吗？5个？我只有2个。只有2个，医师不用看后面子，没有关系啊。然后我有3个，我中3个，我只有3号没有，因为有小孩不可能睡到中午，其他全中。天哪，那小可你中哪些？我就习惯晚睡啊，然后其实睡眠对我来讲真的不是很重要，所以我大概没有每天仅睡5个小时啊，但是平均大概就6个小时左右，对，不会超过7、8个小时。我有疑问，所谓晚睡到底是几点之后睡觉？12点以后都叫晚睡。12点以后，对，因为正常来讲，我们是希望11点睡啦，但是你12点以后睡都叫晚睡。是啊，对，因为我们其实这是互相连贯的，就是说我们正常是希望你每天睡7小时，就平均睡7小时。对，所以如果你11点睡，6点起来，刚好是7小时。可是有人是睡到中午，然后2、3点睡也还好吧？这个就是我另外一个要告诉你的，就是。其实你在白天睡觉效果是非常差的，真的吗？对，因为根据我们的生理时钟的这个设定哈，是你如果这样做的话，会造成免疫力下降、内分泌改变，所以其实对你的杀伤力更大，是更大的，对，会更大，对对对。所以在那个国际癌症研究中心里面的那个致癌物里面哈，轮班工作是2A 级致癌物轮班工作哦，你说早晚班那种？对，那2A 级致癌物不固定反而会造成身体。对你讲的真好，不固定2个字非常重要。那阿 Ben 呢？你中哪几项？习惯晚睡，这是一定中的嘛。对啊，那因为现在有小朋友2个小时就哭一次，2个小时哭一次，所以你说要真的睡饱7个小时，我觉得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对啊，所以也大概睡5个小时左右了。然后3餐饮食也不正常啊。对啊，因为工作的关系，有时候到外面出外景干嘛？那拍戏过的那个吃饭时间，可能就饿过头，就可能就不会想吃了。对，然后少吃蔬菜也是一样。对，因为都外食族啊。那明就6个啊，你也爱吃油炸物。那你几乎全中。全中，我刚刚看到他说作息表，整个头都晕了，你知道吗？而且他是有烟有酒，小可现在开始戒烟，有开始戒了。对，但他不酒，他不喝酒，我不喝酒。对，这一点还好。可是烟就是很大的杀伤力了。那高医师除了这个作息之外，还有什么可能造成肺癌的其他的原因？有人做一些统计了哈，就是有肺癌的家族史的。那么另外我们空气之中，我们常常提到 PM2.5，这个也是一个原因。然后我们常常有油烟，还有我们这个香油啊等等的这些空气中的这些物质都可以。那当然抽烟是很重要的一个因素。我想请问一下，就是那像我们家里面通常会放那个插电式那种液体的那种小朋友灭蚊香啊，对，可是那个没有烟，但是有一些味道，那我们闻了会不会怎么样？只要有小的分子有 particle 出来在空气之中，那个吸到我们肺部里面，多少都会影响。就不能用了吗？意思是这样吗？都是宁愿被蚊子咬死的意思。真的，好像也不用选。宁愿被蚊子咬死啊！吸我们没关系，我再怎么样不会点蚊香的。我都不会点蚊香。所以蚊香跟那个插电式的都不建议。都不建议。我们人生下来不是有鼻毛吗？然后鼻子里面不是有粘液吗？其实那就是上帝保护我们的，就是有些颗粒如果进来的时候，它会被那个毛跟粘液抓住，所以这样的话呢，那颗粒就不会进到肺脏了。那在大自然中产生的这些颗粒呢，通通都是化工厂啦，然后呢，这种所谓的机车废气啦，所以因此呢，当时上帝造人的时候，本来有保护你的肺脏，制造了鼻毛跟粘液，结果呢，我们自己呢搞出一堆 particle 呢，这些东西我们挡不住。所以因此进到了身体里面去之后呢，就出现很大问题了。因为为什么？因为那个颗粒的表面
沾满了所有的有毒物质。天哪！所以我们现在发现有怎样的，就是说呢，得肺癌的里面呢，90%女性不吸烟。为什么？等于说女生得肺癌有100个女生肺癌，对不对？对。90% 不吸烟，那还得？所以新西亚不吸烟，这个没什么，没什么的，因为所有的女性得到肺癌里面90%不吸烟。为什么？为什么？现在是鼓励我们抽烟。这就是我刚刚讲的，不是，这就是我刚刚讲的，有很多其他原因。那因为刚刚高教授也讲了很多原因，那重点就在这个女性的上面呢，就是它荷尔蒙有关系。女性荷尔蒙是杀手？不是说杀手，它显然是一个。有一点类似促进因子在里面。这什么东西啊？所以我们天生就是这个荷尔蒙会让我们比较容易得到吗？不是，如果你不要胡乱使用，比如说，目前我们发现就是说，如果说是你没有经过医师的指示，自行胡乱服用这个避孕药。或者是说呢，你大量服用这种类似这种雌激素的一些，这个所谓的保健品或什么的，它就有可能让他得到肺癌的机会增加。小可，你放心啊，因为你都没有在避孕的。好卫生哦，代表我的肺很好，真的。但是为什么避孕药不是吃进去的吗？为什么会跟肺有什么关系？对，它是内分泌影响它的那个一些所谓的致癌因子的表现。那另外还有一种情况，我要跟你说明哦，就是说二手烟啊。对。就比如说，假设易凡他抽了一口烟吐出来，对不对？这个空气当中要4.5个小时，这些脏东西才会全部走掉。这么久？对，所以他人走了，我还继续被他毒害。所以你的毒害可能比我自己本人还深，对不对？对。那高医师，如果我们真的觉得，我咳的好像有点久咯，可能是有肺癌，有什么样检测的方法？我们如果要侦测到早期的肺里面的小肿瘤的话，对于周边型的话呢，我们做低剂量的电脑断层是一个最好的一个方法。那么如果中央型的这种肺癌的话呢，就必须要做支气管镜，因为 X 光片呢或者电脑断层呢，它没有办法看到中央型的早期的肺癌。但是周边型的话呢，低剂量电脑断层呢是一个非常好的检测方法。所以新西亚当初这些检测你应该都有检测过吧？其实当初只有照 X 光，对，就是最基本的 X 光正面而已嘛，对，但是就没有照到，对，就没有照到，就是最后1公分以下就照不到，最后就是靠断层扫描才还是一直咳，对，还是一直咳，所以就去照断层，对，才照断层扫描。而且你有一度是痛苦到每天是打吗啡度日，是不是？很辛苦对，就是可以跟我们讲讲。大家看到我现在好像就是活蹦乱跳的样子，其实确诊的那时候状况其实非常的严重，可是我没有办法停下来，然后肺也不断的积水，然后就是抽了又积，积了又抽，然后家里也用那个氧气机让我这样才能够对比较顺的呼吸。对，连睡觉都要坐着睡的意思。对，我是没有办法躺下去睡觉。对，然后甚至那时候就是在病房外面，然后医生都已经跟家人讲说，那个就说你女儿可能已经快要不行了。那是多久？治疗多久之后，医生快要放弃？还没有开始治疗前，还没有治疗就放弃，因为他觉得我状况恶化的太糟了。对，太快了。对，然后那时候就是医生也拿了那个放弃急救同意书，就是 DNR。对，叫我说，你趁着自己还有意识的时候，赶快自己签一签。天哪！那我们实在是很难想象说你现在可以这样活蹦乱跳。因为你自己还有求生的意志，你不觉得说我想要放弃，对不对？所以当时你的心情是怎么样？医生拿出那个 DNR 的时候，我当初就是想说我想要活下去啊，可是对，可是医生既然叫我签嘛，那我还是签了。那我那时候也跟家人讲说，那我签了这个放弃急救同意书，那如果说我以后有怎么样的话，请你们遵照我的意愿。可是就是我妈妈那时候就跟我讲说，不可能，我一定会叫医生尽力的救活。当然啊，我他跟我讲说，因为没有一个妈妈会眼睁睁看自己的小孩离开，不可能哦，听了心都碎了，不可能啦！我觉得就是一定要试到最后一秒，对不对？再辛苦，全家人都要一起度过。对，那高医师，你们怎么这样啦？他没有救就叫人家签DNR？不是高医师，不是高医师，没有，我觉得情绪太澎湃，职业是医师。对，我们怎么判断说，医生拿出这个东西，我该签还是不签？
最近呢，我们的这个安宁的基金呢，就一直在推这个医疗自主权。也就是说，当我自己如果知道自己的病是没有办法再那个的话，那我有自己选择。第一个，我要不要做心肺的复苏术？因为如果已经知道是没有希望的话。第二个呢，我需不需要去接受插管？那我需不需要接受鼻胃管的营养，或者是点滴的营养？对，那或者说抽痰，像这些都是非常痛苦的，很痛苦，对。那么这些呢，我就可以，还有电击，当你心脏不跳的时候，我们都会去电击，让你心跳再跳那像这些急救的措施，实际上呢，对我们自己来讲呢，任何一个人都会受不了的。是有时候意识是清楚，有时候意识根本不清楚。即使是不清楚，我们也不愿意接受这样子的一个医疗，因为这种医疗就是所谓的无效医疗。所以呢，我们每一个人在他的生前意识清楚的时候，都有医疗自主权。那么这个是我们最近一直在推行的，我们也希望大家能够走的有尊严。新西兰当初是在哪里就是接受这种检查？这不能讲，不能讲但是桃园以北的桃园医发现你真的就是因为我觉得蛮对啊，有点我觉得这个就是医疗上面，因为你自己也会觉得，我觉得人也会告诉自己说啊，我应该没有那么严重，或者是我也不烟不酒，怎么可能会到我身上？可是我真的有去教学医院检查了，然后他跟我讲说，你的肺功能非常好。然后我就很开心的回来跟我家人讲说，我肺功能很好哦，医生检查报告出来是这样子。所以你现在要跟大家讲是在哪家医院检查，所以还是有一点误诊的状况是吗？因为对啊，这个很难讲。刚那个高医师有讲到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诊断工具叫做低剂量胸部电脑断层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诊断工具。问题是，并非每个人都要去做，到底谁要去做，谁不该去做，什么时候该做？是不是还是请高医师跟我们说一下？好，第一个呢就是年纪45岁以上，第二个老烟枪，第三个有家族史，第四个你的工作的环境里面是有一些污染的，比如说是石棉工厂、镍的、铬的，很多的这些工厂，你的空气不是很好。像这些职场工作的人，它是属于高危险群。那么这些高危险群呢，我们建议在45岁以上，最好呢能够做一个胸部 X 光的检查，包括正面以及侧面。就是45岁以上，再加上那些危险因子的人要去做。对，那如果正常人呢？如果没有那些，也要做。45岁以上也要做，还是要做那另外，如果经济状况比较好的话呢，我的建议还是要做低剂量电脑断层，因为这样子1公分以下的肿瘤，我们才可以找得到。高医师，这个费用大概多少？然后多久要再做一次？差不多在4800左右。高医师，那你刚刚讲到很多危险行业可能会比较有容易这个引发肺癌的可能性。听说影印机也是有这个危险性。对，影印机也有很多的这些粉末。真的，那我们常在用哎。但是我们不要离得太近，或者是影印太久。那多远才安全呢？差不多就一按下去，一按找掩护，找掩护，躲在什么后面比较好？整天在里面工作的人当然是不好，只是几秒钟、1分钟、2分钟，这个大概没什么。那如果在用的时候戴口罩或者是有用吗？多少有一点帮忙。所以可能包含刚刚所有的行业，像厨师啊，或者是这个工厂的化学工厂工人，都是戴口罩，可能会有一些帮助，对不对？多多少少有一点点，但是有戴有效，有波比啦。但是最重要的还是要尽量通风啦，然后烹调方式要正确。我还看过一个新闻，就是刚刚我们高医师讲的说，那个石棉瓦也会致癌。其实我就是一个受害者，我没有致癌啦。其实我也不知道，要去检查一下。没有，就是我当初在那个装潢房子的时候，然后我就觉得，我本来只是支气管炎，可是我住进那个新家的时候，我就开始气喘了。然后我就变成要每天呼那个类固醇气喘药，就我呼了2、3年，然后我老公变得他全身过敏，这边痒那边也痒，
那我们就觉得到底是什么原因，你知道吗？然后后来我们又重新 remodel 家里一次，发现我们全部的天花板都被他们偷工减料用石棉瓦，就是他给我估价是细酸盖板的钱，但是他全部用石棉瓦，导致我气喘，我老公全身过敏，所以这是真的很可怕的一个那个。没有错，没有错。现在目前我们一直强调的就是说，室内空气品质非常的重要哈。那像你们刚刚讲的影印机，那也是室内空气品质。然后像你现在提到的这种有所谓的所谓的小颗粒的粉尘，甚至石棉纤维，对，这种都是会导致肺癌的。另外还有一个你可能不知道的，我跟你说明一个，就是叫做氡气。氡气啊，就是一个气体的气里面在一个冬，冬天的冬。这个氡气目前我们也知道它是肺癌的致癌物，是。而且目前科学家认为，就是说，如果全世界人都戒烟以后，这个氡气将会是导致肺癌的，就是刚好排在吸烟之后的第2名。这么厉害？对对。那这个氡气它基本上是存在在这个土壤环境当中，所以因此我们的这个房屋盖好以后呢，它就会从土壤里面呢，因为那个水泥都不是完全密闭，它有缝，所以它就会渗进室内，渗进室内。所以呢，地下室是浓度最高的。然后到了1楼的话呢，就会浓度低一点。但是如果你的窗户完全不打开，一直留在室内的话，那就影响很大。那地下室如果说，因为地下室其实没有窗户的，那种租屋的学生很可怜，他们常常住在地下室。对，所以我就强调说，这一个重点就是说，千万不要在地下室活动太久，因为这样的话呢，会吸进非常多的这个氡气。那现在目前在美国的这个环境保护署有规定，室内空气品质氡气的量，不能高过一个比例。好，那另外你刚刚提到的石棉呢，因为确定也都是致癌物，早期我们那个吹风机都还有石棉，因为隔热嘛。那所以现在目前我们台湾好像如果没有记错是2018年就全面禁用了。2018年再2年全面就要禁用，石棉瓦就不能再用了，全面禁用，太可怕了。那你跟我们说说看，到底要怎么样来预防这个癌症？这个比较实际吧？对，我们现在呢，预防癌症呢，我们提出呢6大良好生活习惯来抗肺癌。那么第一个就是生活作息要规律，而且要运动来增加免疫力。太难，刚好就把刚刚新西亚太难，刚刚就把新西亚这个得肺癌前的所有坏习惯通通改过来，一条重要，一条就改很多。对，再来就是呢，你每天的空气品质要注意啊，因为我们的空气品质到底是好或不好，会影响后续的动作。比如说，空气品质不好的时候要戴口罩，对不对？或空气品质不好的时候呢，不要出去运动。所以这个都要开始弄。现在我们的国小学生啊，都有升那个空污期。对，那学校都做得很好，为什么嘞？只要是紫色期，学生今天体育课不用上，而且一定要戴口罩。对，所以这2、3条也非常重要。另外在上下班时段的时候呢，因为我们城市的空气污染是上下班时段污染的最严重。所以这时候呢，那个汽机车排的废气很多，你千万不要啊，急着要过马路就站在那个路口，那个机车这样噗，结果呢你吸一堆进来。对，所以通常来讲啊，要距离它远一点。虽然说呢好不到哪里去，但是总是好一点总是好一点。另外呢，就是刚刚我们在讨论的，要戒烟，要避免2手烟，这都非常重要哦。所以以后看到有人在你面前抽烟呢，你要严词给他警告，你走开，对，你走开。然后呢，煮菜的时候呢，记得抽油烟机要打开，真的，因为不然的话，油烟吸到肺里面去啊。然后呢，尽量不要烧香了，不要烧香。新西亚家就是有烧香，对不对？我们已经改过来了，对，后来对用手，对，用手拜，尽量不要烧香了。现在我们家去庙里面拜拜，我们也不烧香，我们也就是这样啊。然后呢，烧纸钱也不要了，对，尽量。所以你看我们这健康 No.1这一条，你看写多少？都是重点，都是烟全部都是重点全部都是重点。然后最后一个呢，就是说呢，我们因为大人在外面工作回来之后，衣服上都会难免都有很多灰尘，上面也都有有毒物质，所以手要洗一洗再去摸小孩。对然后这个不仅防肺癌，还防流行性感冒，防很多，防很多所以现在是我们一进家里面，就或者有的人更厉害是把外套就挂在外头了。
然后进来之后呢，衣服换掉之后，手洗好再去抱小孩。对，这个我有做到。啊，你有做到。第6项，我一回家就全部脱光，然后全部换才去抱小孩。你们家在哪里？我们去看一下。我以为全部脱光才就忘了穿了，没有啦。官员说你回来了，哎，怎么好意思，我穿衣服。所以这个6大生活习惯呢，这个非常重要。真的做到的话呢，这肺癌真的可以预防掉很多。不过今天我们新西亚带来他自己的抗癌作息表哦，跟之前的是完全不一样的哦。对，我已经改过自新，从良了，真的，对，从良了。对我大概就是早上6点就会醒过来，哇，先小腿才要睡吧，先吃保健食品。对，早上6点就要吃空腹就吃了吗？对，就是空腹吃啊，因为要吃的东西太多了，也要按 schedule 来，不然会卡住。你早上6点？对，早上6点开始吃牛樟汁，然后还有蚬精。哇，对 ，DIY 蚬精 DIY 是什么意思？就是自己做的。待会他会教你做。哎，不要这个继续收看本节目，待会他教你怎么做。接下来呢，做蚬精，然后大概7点的时候就起床，然后就喝蔬果汁。自己打的是吗？对，自己打的。然后蔬菜跟水果的比例大概7:3，以蔬菜为主。对，然后水果类大概就是用莓果类。然后到午餐的时候，我天哪，你的午餐就是吃这个绿藻，青菜是绿草，然后肉类是鱼油，就拿刀叉这样吃吗？不是啦，这个是那个简化过后啦，他是把营养品写出来。事实上，吃营养品，对，事实上那个午餐的时候，我还是就是正常在外面吃这样子，因为有上班嘛。之后呢，就是大概下午的时段，我就会喝绿茶。对，因为绿茶是我们一般外面卖的吗？我会去买有机的绿茶，不能摇杯就对了。摇杯就一定会加糖，或者加个珍珠，那可以搭配蛋糕吗？不可以。对，然后就是每天大概就是10点半上床睡觉。好规律啊，老师这样子对吗？这样子的做法跟营养素的部分，我简单讲了哈，他现在这个生活作息习惯，比起他在罹癌之前呢，那真是天差地别啊！你看他每天准时睡觉，然后吃东西又这么样的均衡，营养这么均衡。尤其我特别欣赏你那个蔬果汁是7:3，因为为什么？因为我经常在卫教的时候也讲，就是说很多人打蔬果汁呢，水果放太多。啊，那因为台湾的水果甜又好吃，所以水果放太多呢，就反而蔬菜的比例下降了，所以就变成说蔬菜没有摄取到，都在吃水果，结果水果过量，糖尿病，过甜，对，太甜，糖分太高，所以这个不对，所以蔬果汁啊要记得蔬菜在前面，水果在后面，然后所以蔬菜最好比例更高一点，再高一点，对，然后不要放任何的糖分，这个是对的。那另外就是呢，它呢。在饮食部分呢，现在目前就是说呢，所有的油炸物我都没看到了，说不定就是他吃的很健康，所以变得这么健康。这要放在我们家门口，真的就是这样子，以后客人来我们家就只能吃这些东西。不是我估计你6点起不来，我应该会整个延后4、5个小时就对了。哇，好难哦，这很难，真的。对，可是我们看到新西亚一路以来真的是化疗，然后又有标靶药物，真的蛮辛苦的。那可能我们电视机前面有一些观众朋友，他们也正在跟癌症来这个抗衡作战当中，或者是有一些癌症病友的家属，有没有什么话要想对他们喊话一下？其实我觉得癌友的话，心态最重要。就是心态一定要正面、积极，然后乐观。对，即使只有1%的存活率，那我们还是要尽我们100%的努力来去争取。只要存活率不是0的话，其实就有活下去的机会。对，所以我觉得就是不要放弃，坚持到底。